3月25日，胡润研究院发布2024胡润全球富豪榜，财富计算的截止日期为2024年1月15日，这是胡润研究院连续第13年发布全球富豪榜。中国有814位10亿美金企业家，世界第一。十，李书福。61岁的李书福财富与去年持平，以1600亿元位列中国第十，上升2位，全球第74位，下降11位。过去一年，李书福旗下香港上市公司吉利汽车虽然股价有所下跌，但营业收入却保持增长。去年上半年，公司销售收入近800亿元。沃尔沃汽车同样表现出色，去年全球销量超过70万台。今年2月，李书福旗下独角兽公司路特斯在美国上市，目前市值360亿元。八，李兆基。96岁的李兆基财富保持1650亿元，位列中国第八，全球第65位，下降6位。今年1月，恒基地产成为特区政府人才服务办公室合作伙伴。八，曾毓群。56岁的曾毓群财富比去年下降34%，以1650亿元位列中国第八，全球第65位，下降28位。宁德时代目前市值7000亿元，较去年同期下跌近4000亿元，但目前仍是创业板市值最大的上市公司，公司业绩表现不俗，去年前三季度营收接近3000亿元，同比增长40%，净利润达到325亿元，增长66%。在2023胡润世界500强中，宁德时代排名第98位。宁德时代发展的一直都非常好，随着新能源汽车的发展，宁德时代也进入了黄金时期。曾毓群17岁考入上海交大，毕业后进入国企工作，一路顺风顺水。2011年，宁德时代正式成立，公司专注于新能源汽车动力电池系统、储能系统的研发、生产和销售。他们没有等太久，4年之后，新能源汽车市场就出现了全面井喷。要知道，作为新能源汽车的心脏，动力电池是全球任何汽车生产商都逃不过去的一道门槛，而这正是宁德时代的拿手好戏。六，李嘉诚、李泽钜父子。李嘉诚、李泽钜父子财富下降10%，以2000亿元位列中国第六，全球排名第46位，下降7位。今年2月，长江和记宣布终止在意大利成立批发流动及批发固网通讯服务公司的交易。此外，次子李泽楷以720亿元的财富位列全球第217位。六，何享健及其家族。82岁的何享健及其家族财富增长4%，以2000亿元位列中国第六，全球第46位，和去年一致。美的去年上半年营业总收入近2000亿元，其中二季度总营收首破1000亿大关。去年上半年，美的中央空调国内市场占有率继续保持第一，出口规模占比超过27%，位列行业第一。在2023胡润世界500强中，美的排名第291位。美的家电几乎遍布千家万户，何享健抓住了国内广大的市场，凭借美的品牌获得了巨大的财富。何享健最初是做风扇起家的，后来我国家电开始普及，何享健进入家电领域。2015年，何享健以93亿美元身价位列福布斯内地富豪榜第7位，从此成为富豪榜上的常客。五，丁磊。53岁的丁磊财富增长7%，以2100亿元位列中国第五，全球第43位，上升3位。网易去年净收入1000多亿，较上年增长7%，其中网易游戏业务稳步增长，全年营收超过800亿元。在销售收入增长的同时，网易去年在研发方面的投入创历年新高，达到165亿元。在2023胡润世界500强中，网易排名第175位。网易的也是一个知名的互联网公司。丁磊本人是电子科技大学的高材生，大学没毕业就担任电子公司的工程师，毕业后放弃铁饭碗，一心想要闯一闯，最终创立了网易。网易的业务有很多，尤其是游戏、音乐等领域。但要说丁磊本人最有名的地方，可能就是他在2009年宣布要去养猪了。一个互联网老板去养猪，当时引起了很大的轰动，网易也被人们戏称为猪场。而靠着养猪，丁磊也赚到了不少钱。四，张一鸣。41岁的张一鸣财富下降8%，以2450亿元位列中国第四，全球第40位，下降6位。据报道，字节跳动去年收入近8000亿元，
同比增长30%。最近，美国众议院通过了一项法案，要求字节跳动剥离 TikTok， 否则 TikTok 将被美国市场应用商店下架。这是 TikTok 在美遭遇的又一场危机。在2023胡润世界500强中，字节跳动排名第43位。张一鸣出生于1983年，他在内地湖南省的一个普通家庭长大，从小就对计算机和编程产生浓厚兴趣的他，在高中时期就开始学习编程。2001年，他考入南开大学，主修软件工程专业。在大学期间，他积极参加各种技术竞赛，不断提升自己的技能。这段经历让他明白了勤奋和坚持的重要性。2012年，张一鸣创立了字节跳动，旨在为用户提供个性化的信息服务。这个决定并非易事，他放弃了在酷讯的稳定工作，勇敢地追求自己的梦想。字节跳动的第一款产品是今日头条，这是一款基于数据挖掘和机器学习技术的新闻推荐引擎。在开发过程中，张一鸣和他的团队遇到了很多技术难题，然而他们并没有放弃，而是通过不懈的努力和创新，最终成功地解决了这些问题。这款产品迅速获得了市场的认可，吸引了大量用户。随着公司的发展，张一鸣又推出了抖音，这是一款短视频分享平台。抖音在推出之初面临着激烈的市场竞争，然而张一鸣坚定地相信，通过不断优化产品和提供更好的用户体验，抖音能够在市场上脱颖而出。他带领团队努力工作，不断完善抖音的功能和算法，最终抖音凭借其独特的创意表达方式和用户体验迅速风靡全球，成为了年轻人最喜欢的社交应用之一。三、马化腾。53岁的马化腾财富比去年下降10%，以2500亿元位列中国第三，全球第36位，下降5位。去年第三季度，腾讯营收1500多亿元，同比增长10%，净利润360多亿元，下降9%。其中，国际市场游戏收入130多亿，增长14%；本土游戏收入320多亿，增长5%；社交网络收入近300亿，保持稳定。在2023胡润世界500强中，腾讯排名第17位。小马哥是互联网时代的代表性人物之一，从 QQ 开始，他创立的互联网帝国很快就遍及人们生活的各个方面。如今市面上最火爆的两款社交软件 QQ 和微信都是腾讯旗下的产品。在互联网领域，有很多软件也都是腾讯开发或跟腾讯有关系，他们被统称为腾讯系。马化腾是汕头潮南人，1971年生人，在一众大佬中是比较年轻的一个。13岁时，马化腾跟随父母前往深圳，并在这开始了自己的创业之旅。1998年，马化腾与朋友合创腾讯公司。早在2014年，马化腾就以1007亿的财富登上过内地家族财富榜首富，也是富豪榜上的老面孔了。二、黄峥。44岁的黄峥财富比去年增长71%，即1600亿元。是今年中国财富增长最多的企业家，以3850亿元首次晋升为中国第二，上升3位，全球第24位，上升15位。拼多多去年三季报显示，总收入同比增长超90%，远超市场预期。另外，海外业务拼命和快团团业务发展势头良好。去年11月，拼多多市值曾一度超过阿里巴巴。拼多多在2023胡润世界500强中排名第63位。一、钟闪闪。70岁的钟闪闪财富比去年缩水9%，以4500亿元连续第4次成为中国首富，全球第21位，下降6位。旗下香港上市公司农夫山泉去年上半年业绩表现突出，销售收入及利润同比上涨14%和16%。旗下另一家 A 股上市公司万泰生物过去一年业绩有所下降，股价同比下跌近30%，公司市值较去年同期缩水350亿元。农夫山泉在2023胡润世界500强中排名第211位。在名气方面，钟闪闪似乎并不突出，很多人甚至没有听说过他的名字。钟闪闪就是农夫山泉的董事长，如果不是由于连续的蝉联内地首富的宝座，甚至很难在大众媒体上看到钟闪闪这个名字。平时既难看到他的公开发言，又难以在大众媒体上看到他的几张照片，大佬们晒出的饭局里也永远看不到他的影子。但在福布斯公布的数据里，
2023年中闪闪的财富比排名第二的马化腾多了一个马云。2020年年底，钟闪闪的名字第一次出现在大众视野，那是他第一次跻身内地富豪榜前三位。2021年年初，更是将印度首富安巴尼 Mukesh Ambani 挤掉，跻身全球富豪榜前十，位居第八位，仅仅比著名的股神巴菲特少一点点。钟闪闪1954年生人，他出生于一个知识分子家庭，老家是浙江绍兴诸暨。钟闪闪在五年级的时候就辍学了，进入社会后，钟闪闪也是为了生计发愁，在浙江各地打零工。高考恢复之后，钟闪闪决定通过学习改变人生，但最终考了两年都没有达到分数线。后来在亲戚的帮助下，钟闪闪进入浙江广播电视台当了一段时间的记者。正是这段经历让钟闪闪积攒了不少人脉，后来钟闪闪开始走上经商之路，几次失败之后逐渐找到了道路。如今凭借着农夫山泉，钟闪闪超过众多富豪，成为了内地首富。